五号。啊，男嘉宾你好，我刚刚看到你说你想给你的女朋友有足够的安全感，然后安全感有很多种表现方式，比如说分享欲。那我想问一下，就是如果你在你的恋爱过程中碰到了就是新鲜感过去之后进入了这个循环，你会怎么去做？这真是一个很好的问题。我觉得是这样，就是新鲜感首先是难免会过去的，首先我们要接受恋爱不只是新鲜感带来的那些激情，还有一些平淡的生活。第二呢，可能我们也会刻意的去就是营造一些新的新鲜感，比如说我可以跟我的女朋友去一起发掘一些新的爱好，或者说有些新的心理体验呀。固有的新鲜感可能很快消耗完了，但是未来人生还长，我们可以创造无穷无尽的新鲜感。我觉得是两方面并进的。就是男嘉宾说，就是会在这个新鲜感过去之后自己会去制造，那你就是说会主动去把自己的感情进行一个进一步的升级发展的。当然你看你这两个问题连在一块儿，我就觉得很好。爱情当中应该有的必须有的是分享欲，是什么呢？比如说，哎，我明天约了几哥们儿去钓鱼，哎呀，那个鱼塘听说很好，我跟你说，那也不是说我要跟你报备，哎，亲爱的，我要去钓鱼了，我跟你说一声，大概3个小时，不是，是我想跟你分享明天我要干的那个事儿。恋爱不是说我必须跟你说，或者你必须跟我说，是我想跟你说，是你想跟我说，这个是有区别的。